卖安尼啦，卖安尼啦！你伫啉酒，一直食薰，会歹歹身体呢。我甘你爱食薰，爱啉酒，我心情歹啊，我心肝足烦的。烦嘛莫找我出水，我是马尔课程博士了。You and me， 困过同个眠床 ，understand？ 哼，困共床。你敢毋捌听过李总统讲过一句话？什么话 ？I don't know。唔惊虎有三领皮，只惊人有两个心。既然你已经变心啊，你就莫搁来找我，莫搁来烦我，一切甲当作船过水无痕。毋是酒就是魂。心酸，坎坷路途，哪将想着脚着。